支持台湾篮球，国内知名电信与富邦勇士共同举办主题周，把篮球跟棒球结合，邀请台湾巨炮陈金锋开球。场外还有丰富活动，邀请球迷体验。最吸睛的是电信开发的虚拟贴图，让球迷可以制作与球星林志杰、张宗宪的互动贴图，趣味性十足。富邦主场对决国王，比赛火热开打。这回主题周特别打造篮球、棒球热血校园氛围，找来台湾巨炮陈金锋开球。棒球教练现身篮球场，也被现场气氛感染。很荣幸有这个机会来帮富邦勇士开球，之前有过来开过一次，那也蛮熟悉的了。也是蛮开心的，跟篮球嘛，球场比较小嘛，所以说跟观众的距离会比较近，还是一个蛮特别。国内电信总经理也担任开球嘉宾，更在场外摆各种摊位，邀请球迷同乐。其中最吸睛的就是球星林志杰、张宗宪的虚拟互动贴图，特别针对元宇宙以及未来的数位分身应用来做这个自研的一个项目。我们陆续追加了 AR 与真实世界互动，以及我们近期即将要推出的，你可以在做完这个数位分身的贴图动态之后呢，直接下载成这个 GIF 档。就可以在你的手机里面透过任何的一个平台去传送到你想要的对象，你可以直接将你本人的数位分身跟志杰以及中线来做一个合体。场外有丰富体验活动，场内有精彩赛事，篮球魂再被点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